战斗之心，至死方休。咱俩也摆一个嘛，动不动就一百个是吧？因为你是你我。还60个呢？怎么了？你这么菜，我们比你多40个，很过分吗？谁知啊，道我那玩不是螳螂，对面菜，会玩我菜你伤害还那没我我们。高，职业职是看业伤我害，呗。你跟我比伤害啊？你不是跟我比啊？那我们猛男的实力我还是相信的呀。我说你们两个加起来呀、啊。来，哎，加起来，哎呦喂，你现在我们比的又不是伤害喽。是啊，你们会 K 头啊？你咋不我 K 的呢？派咱队人友头局不就 K 是头这 K 样什么呀？比什么？咱们比什什么？么比派人队友头呀？呀？咱们比伤害？咱们能不能比助攻真诚吗？一点游戏都已经开始不是，了，咱们比什么？你别先说叫出来唤蓝，呗，别说你先回了。答我，咱们比什难么？道不是？别叫唤蓝，难道不是上把游戏我付完钱之后就已经结束了结吗？束了，这把开始了，能不能开始这把呀？谁开始在了嘴呀，贱呀？开始了呀。那谁在嘴贱？一你家句陪玩谁老是说傻 K 头干嘛逼？呀？啊？没有人说 K 头啊，我没听到。哎，狗说 K 头啊？啊，空耳，对，看啊，来就狗，是没狗错。哦，他只选看择来就听是自己狗想了听的，然后自己不想听的耳朵过滤了，懂吗？否则呢？确实，好笑。那你就掏呗，多掏一点啊。你要有本事赢我的钱，我什么都不说。哎，他没赢本两事把还嘴了，贱，那赢没两办把法。了，赢两把了，今天怎么晚了？上才输两两把，才两就输把，20几个吧，打两不把，赢相两当于把，一顿咋饭了？钱，就是一顿饭钱呀！你阴阳怪香气兰的姐东吃的西对我来可说真就是很多。平常啊。对他挺能，本来就是我这个他就在网上装装了的嘛，又一顿饭钱了的嘛。本来就是我来、啊，现实掏不出5块的嘛，他又一顿你饭钱了，哎呦，好吧。好怕怕我怕你是没有见过这个店里的老板，都是有排名的吧？哎呀，排名、啊哦、也是像你这种野生小男培能见什么？哎呦，你的排名好的光啊，你排名、哦！我他妈让你拿的一血呢！姐拿头了，帅。领先一个头，怎么回事呀？我让又我们领先了呀！哎，好闪！刚刚答应的，这会儿呢？我刚刚你刚刚答应的呢？答应到哪儿去了？臣服了。哎，他这个英雄有点难。不要找借口，让你别找借口，听不懂啊？杀嘛，好像能杀。能杀姐。帅帅帅，牛的。能杀。只要不给他逼东就行了，他把逼东的话，他干嘛？走了走了，还行，杀不死我没用。走了。可以，这波浅收两个，继续加油。浅收两个头，浅拿两个，浅拿两个。只会刷完上周瘾，然后去下路捡人头呗。嗯，我拿头就捡头，你拿头算什么呀？你不也捡头吗？我拿头，我是自己单杀。你刚才不也捡了个头吗？是吗？你还不承认了？你看，你单杀呀！你在中路偷偷捡一个头，你还不承认了？怎么？你玩双标的？能不能不要他妈的犯贱？哎，你要说我单杀这个波比的话是 K 人头，说是捡人头，你这个也不是捡的吗？不是捡的吗？我怎么就是捡的呀？我单杀的呀。哎，我那我单杀，啊、对，你是单杀啊，你又是单杀了，我们拿头就是捡的了。你他妈的能不能正常一点？嗯、我不要你单杀，我他妈要你人头。你这么能，你去给我双杀行吗？人头追上来呀，我要看数据，我不要看你单不单杀。好恶心啊！我怎么知道？我也觉得你很恶心啊！精不精彩我不知道，我只想看人头数据。他跑中路来抢我的兵呀、啊，姐！哎呀，帮你推波线，怎么叫抢兵呢？啊他恶心你，你会恶心回去啊？还挺有意思的。你不会恶心回去啊？他这个打野啊，我这个打野怎么了？要是教我玩游戏呗？嗯？能不能恶心回去啊？打野人工被别人恶心多，你在线上干嘛啦？你怎么不杀人呢？没办法，我只能跟他换了。又捡一个，你怎么又在中路捡个头啊？啊？单杀的。你又单杀了，你又开始单杀了。你明明是捡的头，你还不承认，懂吗？你看队友有助攻啊，我有助攻啊。怎么又助攻了呀？没有，那你怎么死了呀？我越塔杀的呀，塔包杀的呀。用自己命去换头啊，真不容易。我不想听你的借口了，5分钟，你在干嘛？
永远落差一个，你永远喜欢跟在别人屁股后面是吗？是呢，怎么差一个呢？你说说，你这么厉害不应该呀？有你什么事儿啊？哎，没跟你讲话哟，香兰姐，你这么高贵，我怎么敢跟你讲话？哎呀，那你一边说着去吧。你太高贵了，真的，看到我都怕怕。哎呀，你说那没事，就有你点人头。哎呀，不会，香兰姐不会搞我吧？啊，不会，总来打我吧？搞你还需要这种机会啊？了搞你还需要理由啊？哼，被打回家了。他妈的，装哑巴就装哑巴，永远他妈的都差一个，永远差个一步的感觉很好吗？有人要哭，那肯定不好啊，姐。你等我先弄点等级，等级现在等级太低了。不是，本来我是打算去打这个永恩的，你知道吗？这不是阿卡丽呀、啊。哇，你别来抢我的兵了呀！怎么这又是抢了？怎么这又是抢兵了？你指挥他有屁用啊！好好玩，这又是抢兵了。你可能没见过抢兵啊，这又是抢兵了。永远的差距，永远都喜欢一人一等。没事姐，我这么看能不能找到机会。一直找机会，一直找机会。哎，怎么张上路兵啊？一直找机会有什么用啊？你看，又是张上路兵线了，又是张了，又是张了。你吃人家兵线的时候就没问题了。哎，这资源不是公共的吗？哎，学你家陪玩说呢。资源不是公共的吗？那不就行了吗？那我吃中路，你为什么说我脏呢？我说你脏，你不乐意了？啊？我可没回话呀。他吃你兵线，我没骂他；你吃他兵线，我不能骂你了。那你自己主子不管，废到我狗身上，我牵绳的，你没牵绳啊？懂不懂现在管狗规则呀？哎，管狗法则。你先注意好你的。你管好你的狗不就行了吗？啊，刚刚不是还把自己画到狗那一类了吗？姐啊，四个了。你能不能快点也催催你的狗呀？你的狗怎么回事？又差一个，哎呦，气死了。怎么回事？你永远都他妈的那么下饭吗？非要这么下饭才行啊！我这不 一个打两个姐，一个打两个，你不是找机会吗？你找了一个一个打两个的机会，你找了一个一个打两个的机会，我谢谢你，你真的很会找机会，懂得找机会，你懂得怎么把握。这对面这个女老板，其实我不太想跟她互动，但是她嘴欠的话，我也忍不住，兄弟们。就他来恶心你，咱也不能不忍着不让啥的，那么我这个英雄后面肯定是能打过他的，前面落后点没关系了姐。落后点没关系？你觉得我看起来像是没关系的样子吗？我在跟你讲整局的局势吗？我是在跟你讲整局的局势吗？你跟这个傻逼对线，你不敢往前跑，就喜欢让他磨你，就喜欢人家从你身上割肉呗。我没进的呀，哥姐。我刚打完一套啊。你找的机会找到什么地方去了？找机会的时候不给自己留技能，找机会的时候不给自己留技能。我操，这有人，你能不能不要疯疯癫癫的呀？我没疯疯癫癫的呀姐。落后两个了，我刚刚让你不要落后一个，不要永远只落后一个，现在好落后两个。他多乖呀、啊、那不是没有落后一个吗？他这波，他这波闪现跑了，这把舞台很大了。你闭上你的嘴！哎，红 buff 呢？把红抢了，妈的，等不了了。看一下有没有机会？姐，有机会，有机会。他没有蓝的。好杀，好杀！姐，他没蓝。他没有蓝。好虚弱。有个狗想抢人头，姐，姐看到了吗？不给他抢，不给他抢，不给他抢。哇操，这狗看到没有？哎呀，黑头了！你看这狗，闻着味儿就来了啊！你还挺不要脸的，说实话，是吗？啊，怎么就是黑头呀、啊？有时候像你，有时候像跟他那么互动啊，不要脸还挺好的，是吗？
还是差两个，我不想每次点开你的列表。但是我在扛塔没办法，我只能打了，不打不行了。姐，我吃个塔皮啊，我吃个，哎，这有机会姐，有机会有机会，减速塔，好吹，减速。沉默了，你懂吗？我帮你扛塔，漂亮，好杀好杀。没办法，我扛塔了，我得杀了。下路呀，对面下路这么不能送吗？哎呀，我们杀人就是送。你这阿卡丽不也挺能送的吗？你看打不过你还跟你打呢，挺能送的，看到没有？勇士长存，不要再让人觉得你是个神经病了。哎呦，有人要死咯、哎、好恶心，妈来三个人打我，操了。三个人打你，照你的实力你不应该一打三吗？怎么会被三个人打的呢？是后面呀、啊，我选的英雄上单的呀。啊，中路线这么短，怎么杀呀？你借口真的一大堆，我真的不想再听了。我让你往前就往前，有机会，你不要每次都那么怂行吗？我他妈丢一个技能在他们身上，我没怂啊，姐，我没怂啊，我不是在打吗？你还不怂？我现在给你下达命令，满意了吗？我命令你他们前面去杀人，我让他们你去前面杀人，懂了吗？命令，回家你听得懂命令吗？我去下路，我去下路。嗯，我他妈命令你现在往前去。买个 CD 血了。我去下路。好，装备起来了。嗯。多拿点头，压力会转移。莽啊，这个波比在这里啊，莽啊莽啊，我们家莽男快到了哟，莽啊莽啊，多超一点，多超一点，快去呀、啊！你看，给你解急的，玩个什么东西啊？玩个游戏还需要我手把手教你吗？好杀，这么恶心吗？他妈惩戒 K 头，哎呀，实力拿的啊，靠实力拿的。对了哟，你都碰不到了哈。对，靠实力拿的，别说别瞎说啊。嗯，你这是什么东西啊？把你的身份卖了，出这个东西有什么用啊？你不知道他妈该出什么装备吗？武器出什么装备你知道，卖掉，我让你卖掉，我回去卖了。武器就是出这个装备的呀。你他妈跟我叫什么嘴？我让你卖了就卖了。超神了姐。卖了出别的。我走了，我走了。那我卖了，我出什么呢？给你老板、啊、老板 CPU。CPU 干烧了。出 C 走，我让你出什么你就出什么就好了。好好好，我回家换，我回家换。十一个，哎，卖掉！你出这种东西怎么赢得了呀？你这种东西怎么赢得了？我问你，还有这个他妈该换什么装备？出换什么装备？你还活在古代吗？出这两个装备，武器该出这两个装备的吗？你不会，你就去求他，去求他，他难陪，我教他，教你怎么抽装。赶紧卖了！老板需要你出三项呢，不听、啊，你这狗怎么不听话呢？没有，我你出三项了。他都让他的狗来求你了。你把我现在把这个卖掉，你把成分卖掉，出三项，把这个卖掉，然后去出收集者就可以抢人头了。去的，武器出收集者吗，姐？你不要再质疑我了，我都让你干嘛就干嘛，我他妈让你干嘛就干嘛，懂了吗？哦，死逼好。死的好啊、我要换装备了，你换装备行吗？换装备，我他妈还看这两东西恶心我呢，非得让这两东西在这恶心我。你看，你刚才出三项的话，你就堆上了，看到没有？你还不出三项？你卖掉，你把其他东西卖掉，不就有钱了吗？卖了，卖了，卖了，卖了。啊，卖了，真卖了，真听话。再出收集者是吧，姐？出收集者，出三项，该出的装备一样都不出，怎么赢这个游戏啊？你非得他妈让我教你啊？还得让我教你怎么出装？你专业一点行不行啊？啊，出来玩个游戏那么不专业，你做什么陪玩？哎呀，
溜了溜了溜了。他也打不到，他就会跟你屁股后面捡。哎，你真买三项呀？这人，哎，你这狗还挺听话的，真的。皮亚马特，姐，这波我就听你的，但是你待会你，待会你别骂我。哦，太听话了你。你看，你看出三项看到没有？杀人了，你看到没有？还是有效果的，还得是你姐。嗯，你他妈的早点听话不就行了吗？非得他妈现在才招听，恶不恶心啊？拉八个呀，马来西亚，拉八个了，好急哦！姐，双杀，不止八个了呢，厉害厉害！走了，哎，啊，哎。哎，我是人打的呀，你收集者呢？我这是人头，我没钱啊，姐。人头最重要，你把三项卖了出，你先出收集者呀！我真服了，先出收集者呀！你玩他妈的人头局，你不先收人头，你先去出三项，三项是后面的装备呀。这不是你让我把那个装备卖了，先出三项八百块，起飞。先去出收集者，我让你回去出收集者。不是我现在我是没花，我是没花钱 okay, 是吗？哦，好好好，我会预。你是觉得我没有花钱是吗？不是的姐，我回去租，我回去租。快租快租，快天津姐的，你天津姐的你都杀人了刚才。哎，这峡谷先锋怎么不装一下了？嗯。这他妈奇怪了！哎，我没办法，姐，你这么强硬的让我出，我只能出嘞。我强硬吗？我他妈讲的难道不就是事实吗？你理解一下这个游戏的逻辑再玩好吗？你理解一下这个游戏该什么时候出什么装备再出来接单，还得我教你，什么事儿都得我教，什么事儿都得我问，我不问我不看，你今天是不是就出那两个傻逼装备呀？这个出出来了就出去上啊，往前走啊！溜了，姐，无敌。我现在没血了呀，姐。没血。我刚才杀一个了。嗯，无敌了，无敌了。你补一下你的状态，然后去打就可以了。下件出个什么嘞？怎么又四件装备了呢？五件了。你姐的，你现在不得超神嘛？哎呀，不是我，这不是在听他的吗，姐？哎，你抓紧时间吧，他。把该出的装备出了，抓紧时间出啊！捏着钱在干手里干嘛？等死啊！我没钱啊，姐，打不动。你没钱，你牛逼牛逼！你去纹经验都比现在好啊！本来我野怪不是钱，野怪不是钱。然后我家太绝了蛇，本来是有点钱的，然后你又让我回头出。回去出不要跟我犟嘴，什么我让你干嘛？难道不是因为你一开始就做错了？我帮你纠正错误也是我的错了。这个游戏卖装备会少钱的呀，姐。我他妈不知道这个游戏什么样子吧？用你教我啊！我他妈玩这个游戏玩多久了？哪一次像是那么恶心啊？你往你妈头啊，王！你出来王者荣耀行吗？王者荣耀启动了，去吧。你姐多厉害，你姐游戏。李姐比你强，你得听你姐的。黑切了，无敌了。我听你的姐，我现在在打钱，听我的就行吗？然后等一下，看你说话还别我说话有用。哎呀，我知道，别人都知道的道理，你他妈不知道啊！别人知道的是你不知道啊！来，给敌人买个花圈。我现在装备，把装备全卖了，然后现在。装备也太差了，你装备差什么啊？你自己没钱出装备就差，我服了。姐，你今天是不是喝酒了呀？姐，我们感觉你今天状态好像不太对呀。关你什么事啊？我他妈让你过问这种东西了吗？我让你来打游戏，你他妈关心起这些东西来了？你该管什么？我他妈为什么到现在还没有看到你的三项啊？出到哪里去了？我没钱啊，姐，我装备都听你的，全卖了，我哪有钱出、啊？全卖了，武器别来，去哪儿啊？
武器别来，去哪儿了？想抢人头了。你过去啊！我让你过去啊！去追呀、啊！呀呀呀呀！死了！真服了！怎么回事？哎呀，怎么没追到呢？你出这种，我你没有三项打不过的，你快点出三项啊！哎，怎么又把三项卖了呀？就是啊、哎，你姐在干？你姐出呀？你姐还挺会玩游戏的。你指挥什么？好吗？你指挥什么？他三项不能买，你怎么变收集者呀？你蠢啊！别他妈骚扰他！啊，我没骚扰你啊！你姐把你当小丑呢，懂吗？你赶紧买个那个小丑鼻子戴一下。快点呐、啊！快点、啊！我再出啊，姐，我现在没钱啊，我 TP 出去打钱。你没钱就去赚钱呀、啊！哦，六个头。嗯。怎么？你意思没钱暗示我呢？你暗示我给你吗？我没给你吗？给少了。来，你告诉我你要多少才能他妈的买得了，行不行啊？你告诉我你要多少，要多少说数。我就说嘛，这老板不在乎输赢，就是想训狗，看到没有？就逗他玩，让他出这个出那个的。他家陪玩还挺听话的，好吗？你看又啥？你也听一下我的吧，真的，算我求求你了，让我自己出装好不好？你自己出装打的是什么东西啊？你他妈就改了初中才能杀人，你他妈现在一直出不了那个三项，一直出不了，我不知道你卡着干什么，你卡着干嘛？我现在没办法了呀，我现在谁都打不过了呀，姐，听你的，你真让我自己出装好不好？我真求你了呀！哇，杀得很高呀！你必须的嘛呀 ！Triple kill， 四杀了！你他妈改敢改你的装备，你试一下！你别他妈改！太厉害了吧！哎，装备好就是好，没办法，没装备妈杀不了人。哎，三十一个了，十分钟，十分钟，你没有装备你怎么杀人？我问你，把那野怪刷了，把对面野怪刷了，对面发育不起来。我没姐可以给对面送啊。对对对，我告诉你，今天这些东西，我去造。如果你没输，全都是你的。然后现在好加油。OK， 现在好了，交给我，交给我了。哎，急了！这个装备，你很喜欢看我输钱是吗？一点伤害都没有。喜欢看我输钱吗？你别他妈跟我说伤，你没出出来当然没伤害啊！你没出出来怎么可能会有伤害啊？我真服了，你他妈非你喜欢看我输钱才高兴是吗？我的钱就不是钱了，我钱不是钱吗？我没钱出啊，姐，我没钱出啊！三杀了，姐。我现在也打不过他们，我怎么办嘛？我难道没钱给你吗？我没钱给你吗？没蓝，蓝没有，没蓝。你有钱给我姐，但是这是游戏里面的钱啊。再打下一波，怪了你什么吗？非得让我转给你，你才能出是吧？我非得让我输钱是吗？我钱不是钱了，你他妈是不是赚我钱赚够了，吃饭吃饱了，觉得我的钱很好赚了是不是？就那肯定不是啊，姐。啊、来自 Darry， 好杀！姐，你也稍微注意下身体吧，少喝点酒。你让我自己出装行不行？姐，回家了。姐可以给对面送啊。能出出什么东西来？随便送，随便送，随便送。东西来。好，我去送，你来杀。真的，姐，你注意下身体吧，姐。你能不能让我自己出装，姐？真的，真算我穷。你他妈让人拉了29个了，你能不能别动你自己那个脑子啦？又杀两个，38个，38个。你现在去拆塔，你他妈现在去把塔拆了呀？没兵线呀、啊哦，姐，我怎么拆塔呀？没兵线，他们拿命去换塔呀？拿命去换，懂了吗？你出这么多装备，他妈连一点血都没有吗？你疯来着？我疯了，去把塔推了，不然双倍你给钱呐、啊！真服了，我去推，我去推。姐，38个了，马上双倍啊！嗯。我们还差12个，你别急嘛，还差10多个，推什么呀？去把塔拆了。去了就是送死啊，姐，我怎么去啊？这没兵线，我怎么去啊？你的命很值钱吗？你觉得你自己很值钱吗？不是去了就是送死啊！这塔也拆不了多少血啊，姐。你送就送，我无所谓，你就一直给我去拆就可以了。哦，送死流。听不懂人话。又是送死流了。你看。哼。
还塔收拾流，好牛啊！哎呀，挺搞笑的，第一次见这么打游戏的。你看姐、啊，管你什么事情啊！我他妈爱怎么玩怎么玩。哎，没跟你说话呀，我只是惊讶一下，这第一次见不可以吗？别他妈的在这里撒架，你想办法去拆塔。撒架打架有什么用啊？我已经死了，姐，我已经死了呀。五十，你看五十就高兴了，别人五十就高兴了，五个，加五个，我的高兴了。我已经死了呀，姐，我已经死了呀！你死了，我开那早上你拆塔你就不会死了。我开始就说那么多，回家。你拆塔会死吗？我告诉你，八八五十，你能回我一句话吗？我就是因为拆了塔才死的呀。输钱就高兴了是吗？我钱输你就高兴了？你知不知道我身上有钱是不是？你他妈觉得我钱会让我挣？怎么了？你跟陪玩都是一家是吗？你陪玩都是一家。你挣钱了，别人就挣钱了，你要分给他们还是怎么样？你要拿钱给他吗？你今天是故意来吓我脸的，是不是？啊？这女老板、啊、有点不是呀、啊，神经病。你也是认识菜菜的吧？你是不是看着脸还是吓我的脸呢？你是瞧不起我、嗯、还是瞧不起菜菜菜呀？啊？是我不应该把你要过来是吗？有点精神病，我怎么会瞧不起你了，姐？你那你是瞧不起菜菜哦？你跟菜姐都是我姐啊。都是你的姐，谁是你的姐呀、啊？谁能敢是你的姐呀、啊？谁敢是你的姐？谁敢他妈让你一天到晚当玩意儿一样啊？让你戏耍来了啊？你表演呢？你表演呢？你表演怎么把我气死？你表演怎么恶心我？你表演你自己怎么恶心？大家四个，现在装备已经炸了呀，姐。装备炸了，你非还要把错全部都怪到装备上是吗？装备你自己出的像一坨屎一样，我他妈教了你你也学不会，现在我让你去拆塔塔也拆不明白，借口一大堆，你怎么做男陪的？借口一堆，你怎么做男陪的？嗯，不是我收集者真打不了姐，做不会男陪，做不会人是吧？不是姐，什么都是你在说呀，这装备也是你让我出的呀，我花钱找气受是吗？我花钱找罪来了。我前面都说了，他这装备不行的，而且我已经出了，你让我不要跟我找那么多的借口，不要犟嘴，我他妈让你别犟嘴，什么事情看到你都给你找了借口，都是犟嘴，一定要犟嘴你才舒服吗？好嘞，非得给自己这些傻逼行径找到借口了，你就舒服了，你心里就高兴了。我的错，姐，我的错。你他妈废话，我心里高兴了。你高兴了是吧？你现在高兴了，你现在心里舒服了，你现在心里舒服了是吗？你就跟他一起高兴啊，你就跟他一起笑啊，鼓掌啊！我他妈要你鼓掌啊！你现在鼓掌、啊、还可以。你看到没有？对面双倍了、嗯，太帅了！我现在出三幺，真的让你鼓掌，听得懂吗？我现在让你鼓掌，你那个手在不在键盘上不重要了，把手提起来鼓掌啊！鼓掌，木木那太厉害了。不是，你不是没有尊严吗？鼓掌呢，姐？你不是没有尊严吗？鼓掌！我他妈让你鼓掌就鼓掌。你想跑？给对，怎么能给对面鼓掌啊，姐？你玩成这个样子，我以为你是故意的呢，我以为你是故意要给对面高歌呢。帅！我以为你是要故意让对面开心呢。哇！他们现在三杀，你不高兴啊？你不高兴吗？我问你，你高开心吗？马上五杀。五杀！没事，我看我这么能抢一下。你还能抢什么啊？你高兴？哦哟！现在心里舒服了。哎、K 头怪，怎么有人在恶心人呢、我肯定不高兴啊，姐。我是按着你装备出的呀。我感觉你挺开心的，我感觉你挺恶心我的。为了恶心我，你是不择手段了。54个，简简单单54个，我们还有五杀嘞。真让我自己出装可以吗，姐？对面陪玩可怜吗？我现在装备有点起来了，一点不可怜。自己出装有什么？别他妈叫了！你自己出装有什么用？我他妈真的服了！你非得把我心态打崩了，你就高兴了是吗？我输他妈多少钱你自己不知道？双倍，不能让他们点双倍了，你来买单吗？你有多少钱你能买这个单啊？你有多少钱能买单、啊？姐还行，还可以继续杀，这把他杀不了了。我买不起啊，姐。你买不起，你他妈输成这个样子！我这不是替你出的装吗？简简单单又一个三杀，三杀！你没，然后也是你让我去拆塔的呀，姐。不该拆塔吗？我你是故意让我出双倍的是吗？
我都卖了两次装备了，不是，主要是塔拆不了啊。对面五个人，然后我装备又差，我也打不过他们。57个，哎呀！这种事情，那你姐对不对？你姐多高贵的人呐，不能让你姐给你想办法，这你不得自己想办法？那我能怎么办法姐？你说，就本来我出分离者的，然后你让我卖了三项，我没告诉你该怎么办吗？主要是现在线也推不过去，我也没办法推他呀，姐。这他妈谁顶得住呀？好高啊你！你他妈想跑吗？跑啥？你他妈想跑？你能不能让我还想跑？能不能让我自己出装啊，姐？我求求你了，行不行，姐？帅！那我看你能说什么样子，你出吧。60个。我们又三杀了，我们60个头了，双倍哟。嗯。61个，小目标过去了，我们现在来一个中目标，80个了，快！嗯，哎，打不过了，姐，我现在已经打不过了。鞋出什么呀？换个鞋呗，黑切来一个，已经死不掉了。这把已经死不掉了。哎，姐，真对不起，但是我没怎么办法。我是按着你说法来的呀，姐。这个三项受击者送的吗？你也是按照我的说法继续这么送的？我打不过了呀，姐，打不过他们了呀。哟，我勾我没用，我杀不死我。还勾你？就我前面的话，可能前面会，就可能前面会少他们人头，但是我后面肯定能追上来的。你让我卖两次装备，杀64个啦！我现在才2000套，还差16个，后面就已经升装了，姐。还差几个头哎？还差几个头？嗯。16个，我们就80个了，三倍了。嗯，这你让我卖装备有点太伤了呀，姐。哎呀，让你卖装备，说实话不就训狗吗？你老板不知道吗？就想训训你，还没看懂吗？老老实实赚你的钱吧，好吗？64个了，姐继续送，没事，我们继续杀，这就是一种享受，我们继续杀。没事，我现在还打得过这个祖先。加油加油，跑不掉的。帅，嗯，后面还有2个，他们还想跑，拿什么跑？跑不掉。哎，他急，哎，但他没有办法，帅，还差12个，牡丹。不是，继续杀。怎么了？你怎么？你怎么不说话了，姐？继续杀。嗯。太帅。没见过这么帅的呆人，这谁呀？哎呀，人呢？你一次都没有死过，哎，太厉害了吧！嗯嗯，死不掉，我这装备死不掉了，我死亡之舞，他对面杀不死我，好吗？太厉害了！哎，只能说你运气好，我姐好像。好像喝了点酒，他好像状态不是很好。69个了，怎么办呢？喂，还差11个。跑了，跑路了。
跑路了。嗯，一顿饭的钱跑路了。啊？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不会有人在那装掉线吧？怎么回事呀？喂，姐，能听到吗？姐，喂。游戏不是还在动吗？你都给你姐打沉默了。嗯哼。哎，我老板应该是接电话去了。想不到的。接电话吗？哎呦，他应该是有事情，我相信我姐。嗯嗯嗯，你相信你姐，你姐跑路，你来喽。他肯定不会跑路的呀，我肯定相信他的呀，他绝对是不，他绝对是不会跑路的。我跟他打了那么久，我能不知道吗？脑子有点不正常，讲道理。他虽然有时候喝了酒脾气有点不好，但是这种事情他还是不会跑的，好吧。一个大给他坐死了，伤害有点高了，伤害真高，太高了，马上我们就八十个了。假如姐这把不指挥我出装，我后期人头应该是比你多的。哦，你又开始这把怎么不说抢人头了？好久没听到你说抢人头了，有点不习惯了。金沙，哇！你看，你屁股给这个人坐死了，太厉害了吧！好久没听他说抢人头了。哦，又是乱说了。我说抢人头，不嘴硬了。我说抢人头又不是乱说的。哦，你前面那两把本来就是抢人头呀。你这把是我没办法啊，你又没办法了。你说抢就抢，我们凭本事拿的。这把我让我姐指挥了，她让我卖两次装备。哦，你怪你老板呗？你老板怎么跑路了？怎么人不见了？我说了呀，他打电话去了呀。哦，你又知道他打电话了？你吃了你老板肚子里的蛔虫喽？你又知道你老板在打电话？你咋知道的呀？他有事情啊，我相信我姐的。你俩什么意思呀？啊，这个人不能杀不了。嗯。我刚才是来问了呀，说他有事呀。德玛西亚。你问了。我，难道我还需要给你们交代吗？真搞笑吗？谁让你交代了？那谁知道你们玩不玩得起呀？我说了还有事情，打电话去了呀。打个电话叫什么叫啊？我已经给菜菜打电话了。哦，又打电话了。哎呀，还以为你跑路了呢。是那么想追着菜菜闻吗？闻到味儿了呀，谢谢。我还以为他跑路了呢。五十个人头办这个事儿，非得他妈让我恶心，还差三个被搞一晚上心态。还差三个。你们不是那么着急找菜菜吗？菜菜等会儿就过来了。哦，菜菜也过来了啊。你咋想跑呢？你为什么想跑呀？今天不是你吗？怎么还喊菜菜来干嘛呀？你不是说你叫他吗？怎么回事？怎么招不住了？小色，你自己听好，你不给我面子，你总给菜菜的面子。今天你面子大，我把他叫过来了，你不听我的，总该听他的吧？没有，我两个都听啊。我的单你不用好好打。我的单你不用好好打。不是，我再好好打啊，姐，我这不是听你的出装吗？没事，我的单你不用好好打，他的单你好好打，你总能好好打。哎呀，我不是听了你的出装吗，姐？是你让我这么做的呀。我让你做的事你但凡有一件事做到的，没有打小龙猛男。我来了。这快去，这两个三个人。我四个，五个了，行不行？小心点。哇，又杀了吹风 kill， 牛的，人不见了。接个电话，转眼回来八十个，这就是你的技术啊！
哎，我八十个了。倍了，牡丹。我操，我们三倍了。比我双杀打的漂亮。不知不觉就三倍了。八十个，三倍，我的天哪！耶，姐，姐，你看，我现在40分钟了。啥意思啊？逮到了个小波比。八十个，我的天哪！我们离100个还差两二十个。你看我现在还差19个，姐，还差19个。还差19个头啊！对，你刚才又杀了一个，我真的笑死了。你不会推塔吗？我真的玩不了了，真的、玩的我他妈搞笑。你又玩不了了，你又不在意人头。你说实话，不就秀你那个恶臭的嘴脸吗？啊！死远点吧。这就死远点了，怎么又喊？必须笑啊！怎么又喊菜菜了呀？怎么？秀你的智商，秀你那个嘴呗，秀你那恶臭的嘴，怎么？秀我的嘴，哎，我的嘴好难说呀，我的嘴，我的口活多老好了，嗯，你怎么说话没一点文化没有啊？骂人都没有文化了，你文化多高呢？全都是骂人的话，你的文化在口上，对，你的文化多高啊？嗯，那我们什么都好，怎么了？哎，也比你嘴强，我们人头比你多，哎，我们人头比你多，我们人头比你多啊！你说那么多，你能接受吗？人头多又不是我在打人头。啊，不是你在打，那谁在打啊？意思我的我的，那谁那谁在打呢？意思你来就行了，哇，上来就好厉害，那你还找他打干嘛呀？你亲自上场呀？那你来打呗，来来，你来跟我比。你们骂我吧，你们别骂我。哎呦，你抢不到，你看抢不到，你看到没？抢不到。骂你干嘛呀？为什么骂你？你这不过就是你香兰姐一条哈巴狗罢了。你香兰姐都这么说了，我们怎么好意思骂你啊？骂你干啥呀？对不对？你钱又不用你出，你又不充钱，对不对？咋了？打完这把要跑呀？不结账呀？赖账了呗？我相信我兰姐不是这样的人，不带这种赖账的吧？谁说这么多钱能接受啊？我是不是这样的人？是你打出这种畸形操作之后决定的？好帅，没见过那么搞笑的。我都不敢想，这个人头是我出，输他妈那么多，你真以为我心态铁打的？我前面是人打回来的，姐，你这让我卖装备那两波真的太伤了。哎，你不是挺有钱的吗？你这怎么能怪你姐呢？几个头他还就是不够你一顿饭呢，怎么现在快100个了，受不了了呀？啊！来，郑戴瑞，88个，还差12个。你一顿饭不挺多钱的吗？少吃几顿呗，减减肥正好的，对吧？喂，菜菜。又喊菜菜了。你干嘛呢？找人铺饼。能没事吗？我他妈收你50个头干10000个头的事儿啊！我他妈收你50个头干10000个头的事儿。我戴着耳机呢，等一下。不是你今天就给我50个头，让我去干多少事儿啊？是要你把我恶心坏了？你故意的吗？我干不了了，这是我真干不了了。我真干不了了，这是我真干不了，我真干不了。怪不得你自己过来品味一下好吗？你自己过来品尝一下这种感觉。还有，你叫过来这个人，今天叫了个男陪，也是个傻逼，你懂吗？装备不会出，打也打不明白，什么东西都玩不明白。我操，我怎么跑这么快、啊？我让他换装备也不换，根本就不听指挥。你自己过来，我他妈帮你受气来了。我又不挣你的钱，我替你受气来了。你自己过去看看账单好吗？我替你受气来了。Yeah. 50个，我感觉你给100个都不够他输好吗？100个都不够他输。怪不得一直求着让我打他呢，原来是收钱呢，兄弟们。怪不得呢，我就说我还以为做局了。替你受这个罪了，讲道理，我受不了这个罪。你自己过来感受一下对面的嘴脸行吗？你自己惹的祸，你感受一下他们的嘴脸。原来是收贿赂了，兄弟们。收钱办事。什么意思啊？我们什么？我们嘴脸？我们一开始跟你好说好说的，也不想给你打的，自己跳的事哦，是吧，木南？是啊。好奇怪啊，这个人。是啊，自己求着打，怎么自己想跑了呀？孙子行为啊！乌龟呀、啊，怎么回事、啊？哎，自己过来，我们不想给你打的，自己求着我们。哎呀，怕了吗？啊、怎么样？吵死了！又吵死了！你又、吵死的不是你吗？你是最吵的，真的。我还特地把你的麦关小一点呢，啊、多吵呢，
好吗？我听着你的话的呀，挂你电话呀！我这把全程都是听你的话的。哎，挂他电话了吗？不想来，猜猜，那就你来呗。那正好，打你没打够，讲道理。就欠揍，帅，还差七个，六个，还想抢，还想抢，还想抢，武器大师啊！除了会抢人头，啥也不会干了。你真是那个姜太公啊！除了会抢人头，没有愿者是不是啊？只有十二个愿者。哎，你家菜菜不来。哎，你家菜菜把你当那个大傻逼，怎么？给你五十个头让你来那个。是无辜的好吗？你嘴贱什么？我他妈出这么多人头，你们有谁出吗？搞得好像人头不值钱一样。咋了？你无辜，你无辜，你瞅瞅你一开始那个嘴脸，你无辜。咋了？前两把确实人头不多。对吧，他没感受到那个危机感，有一说一。嗯，我快一百个了，姐还差六个一百个。我不管，对，我不管你什么跟菜菜战不战场的，你今天要是跑路，我跟你讲，你试试看，反正你要跟我打的，你输的就是你出。哎，抢不到。哦、我们还差五个，抢不到武器大。哎，武器大师，哎，这还有一个，怎么不能 K？ 就你能 K 行了吗？就你能 K。武器大师怎么不卖装备了？赶紧的，那你老板教教你怎么玩呗。我感觉你有点不会玩了，需要你老板指点一下。哎，又拿一个，嘿嘿，又一个，哎，又拿一个。怎么说？还差四个头，姐，还差四个头。我看好你，就还差区区四个。哦哟，不给杀嘞，妹妹。你是如何做到人家那几十个人头的？嗯，不能他妈的赶紧啊！你说打出一个五杀来，那到后期大家装备都行吗？到后期难道不就是比技术、比操作吗？97，加油！我现在没办法呀、啊，姐，你不让我卖的手机，人手指也没用的呀。我本来打算换个破败的。我感觉我整个人要兴奋起来了，某达，还差三个，我好紧张呀！我比你都要紧张，我的手都出汗了。还行，还行。有 TP。嗯。回家，回家，回家。嗯。Shut down. 怎么说？等一步。我真服了，菜菜怎么还没来呀？怎么回事啊？一百个四倍了！我找些更强的敌人。别急嘛，小兰姐，这不是还没有吗？还差三个呢，别急。咦，我看看这三个怎么个事儿？刚刚好，不差。哎，哦哟！哇，哦，可惜了一点点。可惜可惜，没事没事没事。这不会要一波窝了吧、嗯、对面不行，我要守住，不能让他们推了，我们还差三个一百个，还差三个，还差三个。嗯，我守住了，我守住了。哦呦，还行还行，一波不了，还行。嗯，还行还行，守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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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推塔，不推塔，不推塔。嗯
赶紧动一下。杀不了了，不好杀嘞。我要带点复活呢，姐。你一边嘴上说丢三小没用，我看你一边把人抓得死死的，能不能不要甩锅到我身上啊？哎，一个。我没甩锅在你身上，姐。我看我帮你留住他，我粘住他。确实。差两个，差两个。只能说。我们还差两个，我想找管理来。九个，好吗？他怎么跑这么快？这是真讨厌。怕他跑了，你懂吗？怕他跑了。神门里头打他，人打得动。这么难叫呢？特权不管用了。不带出的话就会很脆。受击者适合刺客，但是不适合战士呀，姐。我们还差两个头。你该出什么装备现在出什么装备，你觉得现在这个局势还适合现在这个装备吗？不出来了。没办法姐，你不让我换呀，那我只能这样出呀。你他妈的。哦，还差一个头。哎呀。太难抢了。姐在杀呢，在杀呢。加油！我不给他 K 了，这个人真讨厌。不是，这个是我自己杀的吧？溜了，回家了。咋了？你能说我们 K， 我们不能说你 K 啊？要不就跟着拿人头，你要不就跟着拿人头，你看一下，一百个四倍了，你知道四倍是多少吗？这个四倍够你吃一辈子的饭了。这狗怎么声音又大起来了？人脉比小一点，真的听起来烦人。我这不 TP 去中，那我才不帮你。还差一个姐，还差一个，应该没问题，应该走。我等对面出来，好吧？好。我帮你看住我们的家，你负责在外面哭哭杀。OK OK。等对面出来，等对面出来。好嘞。耶、我故意。哎，上当了！还他妈想抢？一百个四倍哇！还他妈想抢人头？太高兴了，我的靠！姐，我守塔了，加没了。那一四倍，八十一个头了。你拉一个八十一个头，哎，不止呀，我们还有五杀，还有四倍。你很擅长拉卡。啊？你到底还要输多少你才满意？你是给自己定了一个什么指标吗？太帅了，木南。我在努力杀呀，姐。姐别急，还能继续杀呢。别急别急。那我把手我把手给卖了。负责帮你守家。又拿一个，拿四个。又拿一个。哇，好弱啊。德玛西亚。又拿四个。在你面前还是脆的跟张纸一样。他出肉没用。这把前面炸了，这把前面卖两次。他死了，我打远古巨龙了。真的。可以，拿了这个更好杀。家没了呀，守家呀。我们怎么了，姐？谁在叫你？就是我已经原谅他了，你不用管我，你不用再去找那个菜菜了。啥意思啊？你已经原谅他了？是呗。你为什么原谅他呢？你们之间有什么事情吗？我知道你的好意，但是我不好说。我这里你不好说，这有啥不好说的呀？原谅他了，你为什么原谅他呢？我真的挺感谢你的，但是就是你不要再去找他了。哦，不找他了是吧？我这边已经原谅他了。哦，行，你原谅了，那我就不找了吧。斩杀，又斩。
你有什么不好说的你可以打字跟我说吗？怎么他跟你说什么了呀？你可以打字跟我说呗，他又不在。哎，我这里真的不太好讲。嗯，你们要说事情吗？猛男，没有啊。这个是谁呀、啊？这是我之前的一个客服、哦，这是我之前的一个客服。你知道为什么我找这个菜菜吗？哦、这个菜菜之前我跟他打过一次，然后呢，他就埋怨客服、骂客服，懂吗？客服其实他也没干什么，就是给我们推推单子，懂吗？他就埋怨客服。哦。对，然后说她是、哦、这个小姐姐是吧？对，说她是，说她在这个店里花了很多钱啊，对吧？说客服怎么样怎么样，好吗？哦，嗯，不找了吗？嗯嗯，而且，哎，怎么讲呢？就是菜菜姐吧，她天天。他就是来打扰我的工作，我就是这几天天天被他骂，我前几天都不太想做了。刚也是他打电话过来让就是帅，打电话过来跟我说的，而且我怕你继续找了对我们俩都没有好处，我也是比较担心你去老是去帮我。我没事啊，我没事。你如果不那没事，我个人比较讨厌他，我找他没事吧？啊？但他这几天就是，唉，天天就是去来打扰我167.4倍，而且他天天就是跑过来骂我。对呀、啊，他天天跑过来骂你，为什么你还不让我找他呢？对吧？没事，我找他不会说你的事情的，好吧？嗯，我只是不想让你们继续去，就是这件事情不想让你们继续下去了，不然的话，对我们两个就是对我们两个都没有什么好处。嗯，这样也比较我去踩塔吧，姐，你这样咽不下去呀、啊？没什么办法了，我去踩塔吧，姐。我怎么哎？我正常打人头局，我帮我老板赢人头。对面你们不应该在找菜菜的问题吗？怎么还找到我的问题了？我影响客服工作了。这个铺装备还咋了？我应该让客看着我们菜菜在对面，我应该演呗，让对面多拿点头呗。怎么了？我影响他啥了？我影响我客服什么工作了？啊，这跟我有啥关系啊？对吧？你不应该找菜菜的问题吗？怎么找我的问题？菜的有点慢。真服了，嗯，你不拆塔吗？怎么还拆塔还慢了？打人不行，拆塔慢，你都干什么？还没有我们猛男一半厉害。来，嗯，猛男，我也知道你对我很好，但是这件事情继续下去没什么好处啊。没什么好处啊。有的人不是。有的人不是我们得罪得起的。我没得罪他，我只是找老板约他而已，没有得罪他呀。嘉轩，对不对？是吧？也没做得罪他呀。哦，我觉得五煞有戏。哦，三煞、四煞、五煞，又一个五煞，两个五煞了。别五杀了还行，别杀了猛男，别杀了呀猛男，别杀了，为什么不杀？为什么不杀呀？为啥不杀呀？两个五杀，哎，给个理由呗，两个五，别杀了呀猛男，一百，哇，算我求求你了，真别杀了，散到什么时候？客服小姐没事，我心里有数，好吧，嗯，大概我什么情况我也知道了，好吧，嗯。他就是500多个，4倍。
接近五百个，加上五十，我的天哪！等对面出来吧，等对面出来。可以可以，继续继续。这个武器大师搁这疯狂推塔呢，这武器大师太吓人了，太吓人了。别杀了呀，牡丹，别杀了呀！为什么不杀？手掌在我们自己身上，凭什么？你说不杀就不杀了，你算老几？别杀了呗，死！后期没什么用了。装备都起来了，姐，对面装备都起来了，尽力了。那个客服小姐姐没事，我心里有数的，好吧？我感觉都是因为我你才受委屈的，但是我作为一个男人的话，有时候我必须得站出来。你先放宽心，好吧？你先放宽心，做你的工作吧，行吧？对啊，小姐，我觉得猛男人挺好的哦，你不用担心那些事情。你现在还要跟我纠结你装备的问题吗？哎，接个电话回来，你又变这样了。真的没死。我接个电话回来，没有任何改动。我不纠结了，姐，我都听你的。这都没死。那我怎么样，我就怎么样。我刚才都求他们别杀了，他们。啊！求我们别杀了。还在杀呀。没办法哦，说一句话就得就是求呗，没看见求吗？不够诚信。那你也不要让自己吃亏啊。没事没事没事，客服小姐姐，我不会的。数据都打不出来。不好吧，我不会的。你不要一点数据都打不出来。嗯。先忙吧，你先接单吧。在通塔。私聊你啊。好好好好，来，行。好好好。行行行。你们先玩。你是真一点数据都没有打出来啊？为了富。我现在可千万别求人，我可听不住人求。这个菜菜这个事咱们必须得好好处理嘛，不然的话我帮我老板赢头了，下次遇到这种老板，对吧？搁这压力我客服，那以后我谁还当我客服呢？是吧？平时也挺好的，给我推给我推单子什么的，对吧？挺好的。那你不你好姐妹吗？你不替你好姐妹战场吗？你不先找菜菜先打你吗？我说的是菜菜，说错了。我操！那你好姐妹不接你电话，那我们怎么会知道？我没跟你讲话，我在问他。我他之前接菜菜单接那么多。Thank you。机器人呢？机器人呢？我在打游戏啊，姐。出来。我不是在帮你推塔吗？我是替你的去推塔吗？好。机器人那么多人头，我输的都数不过来了，你能帮我数一下吗？你现在的工作就是帮我数我输了多少个人头。他不给他不给。你看我想死吗？我他妈真的被你玩的真的想死。我的对不起，我的错。哒哒哒，别急。118，两个五杀，还有个四倍，我看能不能找机会把对面基地拆了吧。至少你挽回一点损失好吗？就是你得让你挽回损失，别拆呀，追几个师姐。别跟他说话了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猛男不打虚飞了。哎，我也没跟你说话。可以，别干扰我的男人。我的大脑有限，兄弟们。你管我呢？有些没有想到的点呢，大家别怪我。你是他姐，我算什么？CPU 有限。你跟他对话的。CPU 有限。我没跟他对话，他乐意搭理我是他的事情，他不搭理我那也是他的事情。这把应该是没什么办法了，姐。这下雨。那就哦，又五杀吗？操，差点五杀。可惜一点点，这个人太肉了。下把我换套理解吧。你要不要看看我现在已经收了多少钱了？我们下把玩辅助英雄。现在收了多少了？我们下把玩辅助英雄给你。对钱有概念吗？120。你对数字不敏感呀？你对数字不敏感是吗？对装备也不敏感？玩什么东西什么东西都不行？
没事，下班玩辅助，我帮你打回来姐。玩辅助什么东西？我没听错吧？玩辅助打人头，我想到了一个噩梦，日女啊！你不会选日女吧？哼哼，不是，我昨天我头都大了。啊，香兰姐，我昨天那个人也跟我说拿辅助打。姐，我一百个了。刚才你说什么来着？四倍的话你要干啥来着？我要给你发照片。哦，对对对，我记着呢，放心吧，我不会忘的。姐，别拿网图糊弄我。你就是，我不是那种人，你放心吧。而且我觉得我长得挺好看。哦，不需要。你就喜欢看别人欢天喜地的。行行行。我这不是在偷塔吗？姐，我去把对面搞定。别人欢天喜地的，你心里就高兴了是吧？行。你喜欢看别人开心哦，你是付出型人格。我肯定喜欢，我肯定希望你开心啊，姐。你是讨好型人格是吧？你是讨好型人格，讨好错了，我没给你治这个病，别人给你治了，讨好别人去了是吧？病发到别人身上了，杀人去喽！我没讨好他们呀，机器人死掉。我都听你的呀。你是不是病发到别人身上去了？惩戒。啊。鸡飞上线就是一百个，死不掉的。要是更高该多好呀！死不掉的，你们两个不行的。你把我心态打崩了，你满意了现在？哦呦，这我现在看一下你能不能人头吗？把他给推了。你拉他一百个人头，一百个。哎呀，人家还有五杀。咱打的不人头局吗？你怎么老推塔？咱比的推塔数吗？怎么老推塔呀？啊？这没办法呀、啊、姐，你的优势在什么地方？哎，你不也神装吗？我也神装，你也神装，怎么又没办法了？啊，你这漏太多了。你操作在哪里啊？ 我现在只能去推塔了呀姐。咱这个拆塔，你塔也没拆明白啊。你得给他挽回点水势，怎么老想着拆塔呀？拆塔好呀，拆塔下一把他，对吧？一把一劫，好吗？这个人头就不能算到菜菜身上吗？就非得我给？输那么多，输那么多的时候，他怎么没想过啊？没有预算吗？自己惹事。你说这话一开始是你硬着头皮打的啊？我们想找菜菜的，谁知道他自己惹的事情能成这样啊？输成这样，那不是你摊吗？五十个头就来了。啊！我想过黑他的头吗？五十个呢？我能黑他的头吗？不是你收五十个头来办事的吗？一直求着让我打你，啊！办事归办事，现在是事的事情吗？是他自己不接电话，他惹的什么事儿他自己心里不清楚。啊，不接电话。我后悔了还不行吗？他自己不接电话不回消息的时候呢？后悔没有用。后悔这一说吗？后悔没有用了。我说的是我后悔帮他。三杀了，128个了，加两个五杀，结五几个五杀来的？两个是吧？两个五杀，哦、加四位。行，你看，你看这武器，搁这你看，搁这没有兵线，搁这推塔呢，玩不起了呗。能不能看一下别人靠五杀挣钱，你现在连头都没有？那你死了我就拿一波远古巨龙了呗。香兰姐，你不是说打赢你我们才能约菜菜吗？那你觉得我们两个现在有没有资格约你菜菜姐呀？不是，人头真的太多了，这么多我真没输过这么多过。我做错什么了？我也叫他了。做错什么了？你们想跟他打，我也叫他们了。那个女的不回我，我他妈能不后悔吗？你没看出我现在发后悔死了？他他妈连消息后悔没有后悔药卖呀？怎么办呢？这他妈谁顶得住啊？我都联系不到菜菜。我联系不到他，今天我是替他办事，那这五十个全都给你们，这就别算了，行吗？一个一个来了。凭什么？哎，你这样说我就不乐意了啊！
你的50个，你看我们现在是多少个？我们超了几百个，你拿50个给我说是想了结啊？怎么可能啊？现在这个事儿，他就只给了50呀，你要我倒贴吗？还？哼，五杀姐，又一个50，我真的了，39杀，一局39，3个5杀，什么概念啊？我的天，3个5杀，你赶紧去拆塔行吗？至少3个5杀嘞，别拆，这才3个5杀，我这开局谁说来着？谁说要拿5个5杀还是6个5杀来着？哎，你怎么拿到了？我们拿到了呀，我去，好。我带塔姐，你现在至少让我挽回点损失吧，别输那么多吧。拆塔了，真没意思，这个人。我拆掉了姐，拆上塔了，哎呀，推塔游戏呗，啊，咱不比人头吗？我看到这一局的面板，我都激动，真的，133个人头，3个5杀。咱不比人头吗？怎么有些人天天推塔呢？不行，我手算不过来了，我得拿计算机算一下。